走着走着，哇，天气真好，突然一下肚子痛，哎呀，感觉来了，哇，这而且是渐入佳境，哎，这个演技很不错。哎呦天哪，这个痛的有点厉害啊，因为姨妈来了第一天好痛，第二天更痛了，哎呦哎呦，第三天最痛的那个感觉，第四天还剩一点隐隐作痛，哎呦缓过劲儿了，缓过劲儿了，能站起来了，到了第五天了，偶尔痛一下，然后这时候突然来了一个喉结痛，非常的酸疼，感觉里面有根针，想呼救呼救不出来，哇，可以